河谷镇位于梅州市大埔县城11公里处的深山小镇，2010年被国家住房和城乡建设部、国家文物局联合授予第五批中国历史文化名城，是梅州目前唯一获得此称号的乡镇。景区内有120多座保存完好的明清时代的古民居建筑，展现了当地具有客家特色福迪式古民居深厚的人文底蕴，以及昔日发达的经贸活动等场景，是一个集古镇观光、文化休闲、民俗体验等功能于一体的客家古镇文化旅游景区。百合古镇旅游景区主要建设百合印象、耕读世家、古巷风韵、虚室旧梦、侯北人家5个旅游片区，打造集历史体验、人文观光、生态休闲古意的风景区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曾子焕，很高兴又看见我的视频。今天给大家看一个千年古镇。现在这个地方是大埔县的那个百合镇，百合镇是一个千年的一个古镇了。现在先随便转一圈吧。这个老房子，哇，这个老房子好大，不然方不方便去参观？我敲一下门，看有没有人。刚刚没有人，不方便进去。现在这巷子里面随便走一下吧。这个围墙很古老的历史了，不知道有没有狗啊。这些都是那个山上的那种叫什么，叫鹅卵石，文鳌生会啊。这个房老房子好大，有人在打麻将啊。走在这个千年的老巷子里面，那个非常的悠闲，感觉有一种时空穿梭的感觉。不知道朋友们有没有这种错觉？我为什么发现那么多狗啊？这个是景区，是不能养狗的哦。这个是羊室、家狼，啊。不过可能我长得没那么那个惹人厌吧，所以狗看到我都不会叫了。以前有狗看到我会叫的，现在好害怕有狗了。太大了，走不完。那些老房子真好。这边没人住了，来这边过去，我们到前面去看一下。真是悠悠古道，留下岁月沧桑，点点滴滴抹去昔日时光。这些就是那个原来的那种土峡，山上和那个河里面，因为这里附近有条河嘛，河里面那个起来的石头。感觉是不是过于沧桑？墙上长满了草。通常这个东西应该是叫风铃呢，谁知道为什么要挂在这里呢？古石门，哇，36项重要组成部分啊。
啊，这个一定是古道了，这个必须是古道，古道有后面，就去了，后面就不去了。